午安。感谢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天2015年台南文化中心31周年的一个馆庆艺术节的一个记者会。那正如刚刚我们司仪所提到的，去年是文化中心30年那30年基本上我们都以30年作为一个世代的开始一个世代作为一个世代的一个起承转合。那30年过后，今年迈入的第30年的第一个年头，那就是第31年。那在今年文化中心的一个艺术节，一个馆庆艺术节里面，我们开启了另外一个不一样的一个思维艺术方面的一个思维，我们用话语交响这样子的一个主题来呈现给各位市民朋友。那在这个跨域交响里面，就是我们构想了非常多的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跨域，可以交织出不同的一个响动所以在这一次的活动安排里面，我们特别的有一个主场是用天旋当芭蕾遇上国乐，这样子完全截然不同的东西方的一种艺术方面的一个表现。一个是跳舞的舞马一个舞蹈的表现；一个是音乐剧种的一种表现。当一个舞蹈的表现跟音乐剧种的表现两个交织在一起的时候，它能够擦撞出什么样的一个响动，擦撞出什么样的火花，这是我们在今年的馆庆艺术节里面呢，我们特别推出来的一个主轴那另外，我们今年也有一些不一样的一个改变，因为我们认为一个文化中心的一个经营，还有剧场方面的一些这个知识的一个传递。必须要在文化中心这么好的一个场域里面，我们要能够交给我们的市民大众。所以在今年的活动里面，又特别的加入很多剧场方面的一个多元的一个学习创造，还有剧场里面的一些相关的一个体验。那所以在这一次的活动，我们不是用过去开幕那种大型的演场有着大的舞台，那种大型的演场来做演出。那我们透过了很多的一些互动区体验区那我们设计很多不一样的一个艺文上面的一个活动，让市民朋友大家能够来进行体验，能够近距离的来感受文化中心里面的空间，或者是文化中心里面这些艺术表演的一个活动。所以表演艺术、视觉艺术都是我们这一次很重要的一个项目。那在视觉艺术上面，我们特别邀请到我们林宏伟老师来有一个创作那待会我们也会请李老师来发表他这次创作的一个整个这个发想跟创作的一个心路历程。那10月6号是我们的生日，不过我们在10月3号跟10月4号就有天选这样子的当芭蕾当芭蕾遇到国乐这样子的一个活动的一个演出了所以未来在9月底到10月底这个1个月期间，都是我们这个活动时间。那我们希望我们的市民朋友，甚至于外县市的这个朋友一直很希望到我们文化中心来的这些朋友，能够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那最后也感谢我们今天在座的郑总经理、郭组长刘总干事，还有东泰各位老师连伟老师团长，大家这几年来，甚至于有些是跟着文化中心一起成长的这些好朋友，大家对文化中心的一个鼓励跟支持。以上，谢谢大家，谢谢。谢谢。